Hello, 今天吃芋泥千层蛋糕，昨天过生日剩下来的。这个蛋糕真的绝了，芋泥特别细腻。好好吃啊，它芋泥还是有一点颗粒感，口感很好。我怕把上面芋泥挖掉，你们强迫症会犯掉。一挖到底的感觉太爽了。我要换个辣的，来一个重庆小面。来量一量，来吃我的蛋糕吧。哇，好冰啊。Thank you.
钱一份腐乳，这蛋糕真的很实在。上面芋泥很好吃。今天先吃好吃，拜拜。